为了能赢得50万刀大奖，鱼肉都是10几斤的往庇护所搬，即便不带弓箭也能抓只松鸡换换口味。空闲时间还能采集野生蘑菇，烹饪一锅小鸡炖蘑菇，增加食物的层次感。好端端的比赛硬是让他们过成带薪休假。本季的黑马选手再次偶遇大驼鹿，这次他是否能一剑定下王者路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时间来到第8天，场上还有8名选手，在快进中威廉的永久庇护所搭建完成。随后他来到河边，用裤腿充当容器，收集了大量的淤泥，准备搭建一个壁炉，用泥土混合干草填补壁炉的空隙，这样不仅可以防止走火，而且保留热量的效果顶呱呱。然而就在此时，营地外拍打翅膀的动静引起了他的注意。出去一看，原来是一只送快递的松鸡。但威廉是唯一没有携带弓箭的选手，免费送上门的蛋白质他又该怎么捕捉呢？其实威廉之所以不带弓箭，那是他掌握了一门绝活。只见他找来一根足够长的木棍，顶部绑上一个圈套，就这样他得到一个缩小版的套马杆子。接着他偷偷摸摸前往松鸡所在的位置。然而威廉越走越兴奋，因为这一带的松鸡多得出奇，看样子实现肌肉自由，过上荒野度假生活指日可待。正前方正好有只松鸡，威廉小心翼翼地向它靠近。本以为松鸡察觉到淡淡杀气后会飞走，但没想到这片的松鸡不仅多还懒，甚至到了最后松鸡连动都懒得动，直接待在树枝上一动不动，坦然接受成为蛋白质的命运。可以说威廉是荒野独居开播以来抓松鸡最轻松的选手。他准备趁热打铁再捉一只松鸡，等他再次出现在镜头面前，手里已经多出了一只松鸡。因为昨天捕捉的鱼肉还没吃完，于是他又随便找了一个洞，直接将松鸡扔进去方便保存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出意外了，那人一旦没事做就要整幺蛾子。开局到现在奥拉夫都没洗过澡，一头的长发早已经打结，先是在头上摩擦摩擦再摩擦，然后接一桶凉水直接往头上倒。洗涮干净后，奥拉夫来到河边检查捕鱼陷阱。刚来到岸边，他就看见河里有东西在动，不敢迟疑，他赶忙开始打捞。经过2分半的拉扯，一条大鱼被他拽上了岸，直接一刀给对方来个物理超度。带回营地后烹饪至滚瓜烂熟。奥拉夫迫不及待地品尝除松鼠外的其他蛋白质，一口下去呸呸呸，他觉得鱼肉并没有鼠鼠好吃，不仅刺多，而且腥味还特别重，将就吃了个5饱加6饱，倒头就睡。时间来到第9天，莎拉的鸟巢庇护所即将完工。就在他处理细节的时候，头顶飞过一只猫头鹰。正常选手肯定第一时间选择把它变成蛋白质，但在莎拉的认知里，猫头鹰代表着性命，它们能给猎人指引猎物的方向，所以莎拉放弃手里的工作，带上弓箭来到边上挖树根充饥。这种植物名叫田菊，其根部含有大量的碳水化合物，莎拉一挖就是一麻袋，接下来又可以续命好几天。然而就在他返回营地的路上，他突然就在树上发现一只松鸡，不跟对方商量拉弓搭箭就是干。多亏他戴了一副眼镜，精准度还算可以。松鸡也是立马领了盒饭，饿了9天终于可以开荤了。来到河边，将鸡毛拔干净，内脏保留下来可以充当鱼饵，就地将鸡肉烹饪至滚瓜烂熟。等待的期间，用鸡油炒盘野菜。不多久，莎拉享受起了来到这里的第一口蛋白质。随着能量一点点的注入身体，莎拉一时间产生了错觉，认为荒野生活就是这么简单。要是节目组不反对，她可以在这里生活一辈子。吃饱喝足，莎拉准备继续钓鱼大业。将一根木枝2头削尖，然后把铁丝绑在中间，原理就是鱼儿吞下尖刺后会卡在喉咙里，从而达到钓鱼的效果。一口气做了10几个。然而当莎拉准备挖出鸡内脏钓鱼时，万万没想到有老六先他一步把内脏吃得干干净净，实在是太倒霉了。莎拉一时间被气得气血翻涌，只能对着空气无能狂吼。没有鱼饵，他也没办法钓鱼，于是只能带着弓箭出门狩猎。走着走着，他就在地上发现了好东西，地上生长着一大片牛肝菌。莎拉直接趴在地上捡了一麻袋，带回去做小鸡炖蘑菇，简直不要太爽。视角给到奥拉夫，鱼肉让他吃的反胃，所以他把目标盯上了大型蛋白质。在此之前，他首先要搭建一个熏肉架，方便猎杀完后储存口粮。就在这时，不远处传出来的动静吸引了他注意，走过去一看，原来是一只松鼠加一只猫头鹰。等奥拉夫再次出现在镜头面前，手里多出了一只松鸡。虽然成功收获了一只蛋白质，但奥拉夫满脸写着不开心，因为他竟然射了4箭才射中目标。对于自己的实力，他非常自信，今天的发挥根本不是他的正常水平，而且他的腹部还时不时的传来阵痛。唯一的解释就是他的身体出现了问题。一时间他也想不通到底是哪个环节出现了问题，他只能先将松鸡处理干净，烹饪一锅美食填饱肚子，尝试能不能有些好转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疼痛感再次袭来，貌似比之前更加严重，腹部就像是火烧一样非常难受。直到奥拉夫看见锅里沸腾水，他才意识到问题所在。这段时间以来，他喝水直接去河里蹲，河水都是来自上游的池塘，而池塘中生存着河狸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奥拉夫很有可能感染了甲地鞭毛虫，从而引发腹痛。吃完鸡肉后，奥拉夫决定好好休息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有所好转。时间来到第10天，那人一旦吃饱喝足就要整幺蛾子。不愁吃喝的威廉小日子过得相当滋润，现在的他已经开始享受起了生活。来到阳光明媚的山顶，随后上面就挂起了一条裤衩子。镜头一转，好家伙，威廉已经脱得精光平躺在石板上，双腿劈叉鸟朝天。这老小子竟然享受起了日光浴，太阳晒了肚子也饿了，是时候拿出珍藏的松鸡填饱肚子了。然而当他来到储藏松鸡的洞口时，傻眼了，地上满地鸡毛，哪里还有松鸡的身影？辛辛苦苦2天半，
一闪回到解放前，镜头给到奥拉夫，经过一晚上的休息，身体不仅没有好转，而且还愈演愈烈。如果因为喝凉水退赛，那他亏的裤衩子都不剩了。本想外出溜达溜达，通过运动来缓解一下，奈何一切都是徒劳。这一刻，奥拉夫彻底 emo 了。左思思右想想，他明白自己的身体已经支撑不了接下来的比赛。50万刀跟自己的小命相比，已经显得不是那么重要。还是那句话，玩归玩，闹归闹，千万别拿小命开玩笑。奥拉夫想通后，不再迟疑，直接拨打退赛电话。This is Dusty. I'm officially tapping out. 随着节目组的小艇快速驶来，奥拉夫面对镜头忍不住的猛然落泪。自己好不容易才通过层层选拔参加这次比赛，却不曾想因为喝凉水导致身体出现问题，不得已踢桶跑路。接下来他还要继续打工养家糊口，眼下只希望自己的身体状况没啥大问题。感慨完后收拾好行李，奥拉夫在遗憾中离开了这片是非之地。时间来到第11天，场上还剩下7名选手。开局到现在，古拉加斯是场上唯一一个没有吃到蛋白质的选手。检查一下渔网，结果上面依旧连根鱼毛都没有。开赛前他曾豪言壮志，只要是河就没有他钓不上来的鱼，只要是陆地就没有他猎杀不到的猎物。只是没想到打脸来得如此之快，无奈也只能再次将渔网投入河中使用。随后准备烧一锅开水垫垫肚子，想想自己去世多年的父亲，再想想不久前跟自己离婚的妻子，为了争夺3个孩子的抚养权，导致现在穷的裤衩子都穿不起。情到深处自然浓，一走神，古拉加斯竟然被开水烫掉了一层皮，顿时一股疼痛感袭来，这可不是个好消息。如果处理不好的话，结果只有踢桶跑路。好在良心节目组为每位选手准备急救箱，消完毒后仔细的包扎一圈又一圈，接下来的日子只有尽可能的保持伤口干燥。随后古拉加斯再次来到河边检查渔网 ，Oh my god， 这次运气简直是盖了帽了，直接一口气收获了2条大鱼，看样子每条都有个5、6、7、8斤。相比而言，刚才的烧伤早就被他抛之脑后了。古拉加斯续命成功，返回营地后，他迫不及待地搭建好了熏肉架。2个半小时过后，古拉加斯终于吃上来到这里的第一口蛋白质。时间来到第12天，自打上次驼鹿从他手里捡回1条鹿命后，他就对这件事耿耿于怀。每天他都会抽一部分时间来驼鹿出现的位置进行蹲守，只希望老天能再给他一次证明自己的机会。其余的时间他都在编织渔网，这样在狩猎的同时还能有蛋白质来源。但编织渔网是个技术活，费时费力不说，还要有足够的耐心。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克莱格已经将渔网编织到一半，此时他已经饿得前胸贴后背，于是来到河边检查钓鱼陷阱。然而没想到刚检查第1处陷阱就上了1条大鱼，接着第2处又中了1条，看样子每条都有10几斤重。该说不说，克莱格的运气是真的好。有了储备粮，他决定先将庇护所搭建起来。接下来他的首要任务就是搭建永久性庇护所，先搭建一个简易框架，然后在2边依次铺上原木。克莱格所选的木材都是大腿般粗细，这样做的好处是防风又防雨，不仅保暖，还能抵御熊大的偷袭。短短2个半小时过后，一个豪华庇护所的框架已经搭建完成，最后用苔藓塞满屋顶的缝隙，仅用时半天，克莱格就完成了庇护所的搭建。中午吃块鱼肉犒劳一下自己，看着自己的劳动成果，克莱格满脸自豪。就在这时，周围的树林里突然传来动静，走过去一看，原来是只猫头鹰。好家伙，脑袋差点被猫头鹰开了瓢。在这些老外眼里，猫头鹰意味着幸运，它的出现说不定预示着周围有猎物。于是克莱格提上弓箭，进入狩猎模式，寻找猎物。然而刚到河边，还真就有只驼鹿在散步。面对这种来之不易的第2次机会，克莱格极为小心，为了不惊扰对方，他选择从河边缓慢靠近。临近前，他特意调整一下呼吸，缓解紧张的情绪，再次小心翼翼地摸到驼鹿跟前。此时2者之间的距离仅有50米。克莱格毫不迟疑拉弓搭箭，准备射击。至于这一箭是否能够一箭定乾坤，让我们下期精彩继续。